有外网粉丝晒出英国流行乐坛女王阿黛尔海滩近照，照片中阿黛尔在海滩上嬉戏，一身波点短裙，她肤色白皙，笑容灿烂迷人，四肢纤细，脸颊消瘦，真的瘦了很多。现在的阿黛尔宛如新生，悲伤的经历也会使人成长，生活随处都有希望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